铁血判官马宁是如何走上世界杯的？在 C 罗梅西面前，裁判也只能是唯唯诺诺，甚至被推搡、被直脸怒骂。但是中国的铁血判官马宁可就不一样了，谁来挑衅都不惯着，就算是外援到了马宁面前，依旧得低头弯腰。甚至当场边球员抱怨的时候，卡牌大师直接一张红牌，把场下替补都给发了出去。而游戏里的卡牌大师切换还有冷却时间，但是球场上的马宁却没有冷却。在中超联赛浙江对阵深圳的比赛中，马宁先后掏出了10张黄牌、2张红牌，坐实了卡牌大师之名。甚至比赛结束后，球员不遵守规则，不选择握手，甚至还对着马宁口吐芬芳，马宁直接一张红牌，教他做人，比赛结束了我也要罚你。正是马宁的公正让他受到了国际足联的青睐，20年来世界杯战胜了首个中国人。虽然是个裁判，但是也创造了历史。中国球迷纷纷开始调侃，3分钟吹下梅西，5分钟罚下 C 罗。但是作为世界杯5名亚洲裁判之一，马宁却成为唯一一个没有获得世界杯主哨身份的裁判。这一切都被中国男足拖了后腿，其余4位裁判国家都是世界杯常客，而中国男足却连世界杯资格都没有，因此马宁也只能作为第4裁判。能被称为铁血判官，马宁用行动证实了自己的誓言。别的国家裁判面对自己本国选手肯定会高抬贵手，偏袒一些，但是马宁就不一样。自2010年来马宁冲出亚洲成为国际裁判后，中国男足根本没给他吹主场哨的机会，于是吹罚无所顾忌的马宁在球场上成为了最亮眼的那个存在。球员动作稍微大些都会收到卡牌大师的一张黄牌，但是纵然如此，依旧有人想要挑战马宁。在中超联赛中，河南嵩山队的巴西外援多拉多经过长途跋涉，主动朝着马宁撞了过去。马宁虽然一个翻滚后继续站起来执法，但是赛后依旧被检查出多处软组织挫伤，站起来的马宁直接一张红牌将多拉多罚下。但是铁血判官怎能容忍裁判威严被挑衅？赛后中超又对多拉多开出史上最大罚单，禁赛12个月加20万元罚款。从此中国足球知道了马宁的威名，而河南嵩山队的球迷却纷纷为主队打抱不平。因为早在3年前的中超联赛，多拉多遭遇对手恶意飞铲导致骨折，但是当时的执法裁判马宁只给了一张黄牌。再看如今多拉多撞倒马宁的行为，只能说是冤有头债有主了。巴西队的倒挂金钩震惊世界，而中国男足的倒挂金钩震惊了队医。再来看，哇，这一下太吓人了。在申花和亚特的比赛中，李建斌上演了倒挂金钩，但是他只注意到了球的位置，却没注意到队友的头，于是他这一脚倒挂金钩将队友熊飞直接踢晕，事后熊飞缝了20多针，休息了1个多月才重返赛场。而最近频上热搜的北京国安也曾贡献过经典名场面，在国安跟亚特的比赛中，亚太球员摔倒在地，国安队员马季奇成功抢到足球控制权。正当马季奇准备发起快攻之际，只见一道绿色身影闪过，幸好马季奇跳起躲过了队友朗正的飞铲，从此国安又留下了铲飞队友让对手无人可铲的神话。而天津泰达跟重庆力帆的比赛中，解说都差点被整不会了。天津队一个角球机会，而胡人天向开球队员举手示意，于是一记大脚，足球越过所有人飞向了胡人天。本以为会是一记漂亮的射门，但是胡人天却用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又将球传了回去。这迷之操作不光看呆了队友，连解说都给整不会了。角球给到后点的位置，看这次打门，这球传得不错啊！不得不说，这解说反应真快。强如足球诗人贺炜在解说上满腹经纶，常常口吐金句，但是到了中国男足，却也只能留下一句：“留给中国队的时间不多了。”